这也许就是二战纳粹德国的本质。一名德国小兵在战场上迷路落单，在极度的恐惧和无助中，被一颗子弹无情穿透身体，年轻的生命就此画上句号。路过的德军没有看他一眼，在无情的战争机器面前，他的命连一颗螺丝钉都比不上。但在普通平民的眼里，失去的却是自己唯一的宝贝儿子。当母亲安娜看见前线送来的信件时，她佝偻着腰，小心翼翼地将其撕开，上面只有简单的几行字：你的儿子已经阵亡。安娜只是看了一眼就把信撕得粉碎，失去儿子的痛让她无法冷静。可转眼她又将信重新拼凑好，毕竟这是她和儿子最后的联系。父亲忍着悲痛去上班，整个柏林街上的人们都沉浸在战胜法国的喜悦中，只有奥图开心不起来。街上四处飘扬的内粹旗，无处不在的盖世太保，工厂里张贴的征兵广告，让奥图觉得这一切都是骗局。党卫军找到了奥图的工厂，信誓旦旦地说，再过几周就能摧毁英国，结束战争。元首希望在后方的人也要尽到责任，将工厂的效率提高60%。要知道，这个工厂主要就是生产棺材，提高产量说明前线的人伤亡惨重，这哪里是要打胜仗的节奏？奥图心知肚明，作为工头，他提出想要提高产量，就首先要开除一些混吃等死的人。这些人高谈政治却逃避工作，他的言论戳中了一些人的痛处，他们开始围攻奥图，指责他连纳粹党员都不是，有什么资格来污蔑党员？言辞凿凿地质问奥图贡献过什么。奥图看着这些可笑的纳粹党徒们， Germany has taken my only son for you. 还有比捐献自己儿子更多的吗？纳粹党徒们顿时哑口无言。奥托强忍着丧子之痛，依然很认真地巡视棺材厂工作。这时，一个工人显然下定了什么决心，猛地将手指伸进切割机，惨叫声立刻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。他以为这样就可以逃避征兵。奥图一眼看出了工人的心思，但他并不打算向纳粹揭发。回到家，他独自坐在儿子空荡荡的房间里，他看着希特勒和女孩亲近的照片，将下面元首的备注涂改成了骗子。随后又拿出明信片，在上面写下希特勒的罪行，让所有人都知道元首的野心只会给人民带来灾难和伤害。夫妻俩都深知被发现只有死路一条，但宁愿冒着被绞死的风险，也想把内粹的真相传递出去。第一次放置卡片，两人都很忐忑。安娜负责在外面放风，奥图则走进办公室寻找机会。这一刻，他感觉就像是在做贼，每个人都像是在盯着自己，顶着巨大的心理压力。他偷偷将卡片放在楼梯的一个角落，看见有人把它捡走后快步离开。惊魂未定的两夫妻要了2杯酒压惊，这是一条没有回头的路，随时都可能被送上绞刑架。前路可以说无比凶险，但接下来的事情更坚定了奥图反抗的决心。2个小偷闯进一个犹太老人的屋子，老太太不敢喊叫，只能躲起来。小偷的动静惊动了楼下的德国警察，他带人赶走了这2名小偷。老太太趁机躲到了邻居家里，警察这时却变成了无耻的强盗。老太太一直等到楼上没了动静，才小心翼翼回到家里。屋里已经一片狼藉。然而老太太的厄运没有就此结束，她的行踪被赶走的小偷发现。为了摆脱盗窃的罪名，他向内粹举报了老太太的犹太人身份。老太太知道再也藏不住了，安静在家里等待警察上门。带路的内粹，也就是昨天赶走小偷的那个警察，是常客家的小孩。小时候，老太太经常给他蛋糕水果，小伙子似乎也认出了他。但接下来他就无奈转头看向了长官，长官要带走这名老太太。老人很坦然自己走了出去，但接下来他就打开窗户，纵身跳了下去。楼下的小偷没有丝毫愧疚，赶紧扒下他值钱的首饰。而德国警探在确定老太死亡后，返回屋中放走了笼子里的鸽子。老人的生命和自由远不如一只鸟。当奥图回到家时，只看到2名内粹抬着一具冰冷的尸体，发现警探正盯着自己，他很心虚的快步离开。看见警探一步步靠近，2个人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。但邻居老太太的死更坚定了奥图反抗纳粹的决心。他买来更多明信片，戴上用来掩盖指纹的手套。越来越多反对纳粹的卡片出现在柏林大街小巷，但让奥图想不到的是，这些卡片大多被送到了警探办公室。警探也不是吃白干饭的，他从这些卡片的内容中推断出，嫌犯可能是柏林一个失去了独子的人。只要他继续在作案，就总会找到线索。下属有些怀疑，如果捡到卡片的人不在上交呢？警探很笃定，在到处都有人监视的柏林，有一点异常反应就会被人记录。谁捡到这种卡片还能保持镇定？所以卡片大部分会送到他手中。他们在等着这条大鱼上钩。奥图孤独的身影依旧穿梭在柏林的大街小巷，一张张的反战卡片被放置在各个角落，诸如希特勒是暴力和不公正的代名词，邪恶的谢特勒政府存在1天就不会有和平，诸如此类的反对言论逐渐在人群扩散。成群的卡片被送到警探手中，他用小旗插在柏林的地图上，每一面小旗代表着一张卡片，如今快遍布了整个柏林，这让警探有些坐不住了。更糟糕的是，随着德军在前线失利，纳粹对民众的舆论的掌控越来越紧。党卫军军官来到警探办公室，勒令他迅速抓住这个反动分子。警探其实离抓住奥图已经不远了，他根据卡片的分布已经推断出嫌犯的大概位置，再加上卡片内容总提到机器一词，他推断对方可能是在工厂上班。但军官根本不想听这些，他要的只是结果。正所谓瞌睡来了遇见枕头，奥图在一次行动中暴露了，刚放好的卡片就被人捡了起来，谁都害怕捡到这种卡片。他连忙朝奥图追了上去，好在安娜及时出现挡了他片刻，但男人还是看清了奥图的长相。警察通过那人的描述画出了奥图的长相，通缉令迅速下发到了柏林各处。虽然奥图作案手法越来越专业，但也深知危险离得越来越近了。妻子每天都提心吊胆的，
他心里其实很疑惑，人们害怕捡到卡片的行为被监视，有些人会把卡片放回原处，有些人会直接交给警察局。这种微不足道的反抗真的有用吗？奥图始终保持着清醒，他说内粹帝国就像是一台机器，齿轮中有一点沙子不会让机器停转，只要每天有人不停地扔，看到卡片的人肯定会越来越多，这台战争机器终究会因为这些沙子而停下。两人决定将这条艰难的道路走到底。然而意外来得猝不及防，到工厂给奥图送午餐的安娜被告知奥图今天没来上班，安娜瞬间有了不祥的预感，她心慌地赶到今天将要作案的大楼，听见人们在大声喊着打死叛徒，紧接着就看见一个男人蒙着头被盖世太保带上车。安娜一时间六神无主，好在只是虚惊一场，被抓的男人只是因为捡到了这些反动的卡片，这让安娜感到十分害怕。她希望丈夫就此停手，但奥图自从儿子死后就没有了畏惧。警察局里，被抓的男人说卡片是自己捡到的，他的2个儿子都是士兵，其中一个还是武装党卫军的。他拿出儿子寄给自己的照片递给警探，照片里一个年轻士兵单手提着一个小孩，像是在炫耀自己的战利品。警探知道这个不是自己要抓的人，因为这个男人的2个儿子还活着，也不是一个机械工。警探选择放走了他，刚放走他就被叫到内粹上校办公室，质问他为什么放走罪犯。警探刚想解释，拳头就落在他的脸上，一拳又一拳，没有给他丝毫颜面。警探却只能爬起来卑微道歉。军官要他2天之内杀掉那个人，然后把警探随手扔出了大楼。那一刻他才幡然醒悟，自以为的真相根本没人需要，他们要的不过是个结果，哪怕罔顾的是一条人命。警探明知道男人是冤枉的，也知道落在党卫军手中生不如死，他帮助男人做了正确的选择。这一枪击碎了他对帝国的信仰，但杀了一个假的嫌疑人，并不能让事件真正平息。反对内粹的卡片依旧出现在大街小巷，柏林地图上的小旗越来越多，这让警探丧气到了极点。但让人意想不到的是，奥图自己露出了马脚。上班时他摸了一下，都立马傻眼了，口袋破了一个大洞，卡片都散落在地上。看着工人震惊看着这些卡片，他强装镇定地处理了这件事。但警探很快就带人找到工厂，根据掌握的线索和画像，他十分轻松地就将目标锁定为奥图。他带奥图看那幅插满小旗的地图，上面的卡片一共有267张，每张卡片都是别人主动上交的。警探并不认为他的做法能改变什么。奥图淡定地说，我一共写了285张，有18张没有被上交，那说明至少有18个人接受了他的思想。最后奥图坦然认罪，党卫军十分开心，抓住了真正嫌犯。他们找来警探一起举杯庆祝。喝完酒后，他们将酒杯一个个砸在奥图头上。轮到警探时，他犹豫了，但看到上校那咄咄逼人的眼神，只能用力地砸了下去。法庭对奥图夫妇的审判来了，这也许是2人生前见的最后一面。他们眼含热泪凝视着对方，紧紧握住彼此的手。对于生死，他们已经无所畏惧。装模作样的审判很快完成，纳粹法庭以叛国罪宣布2人死刑。穿上囚服的奥图走过长长的监狱走廊，警探想帮他做些什么。The card and a pen. 随后坦然走向刑场，留下警探呆呆杵在原地。随着巨大的铡刀缓缓落下，奥图夫妇的生命走到了尽头。这件事终于了结了。警探将旗子一个个拔下，他是唯一全部看过这些卡片的人，也是被影响最深的人。他知道错的是内粹国家，不是这些揭露真相的文字。他把267张卡片全部撒向窗外，这是能帮助奥图唯一做的事。随后开枪解脱了自己。星星之火也许真的可以燎原。我们下期再见。